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山君。今天我们讲太阴星。如果说紫微斗数中有哪颗星司掌了女性、美貌、母性，那非太阴星莫属了。在古代，相传太阴星君就是嫦娥仙子，她居住在月亮上的广寒宫中，与玉兔桂树为伴，性格内敛。而《聊斋志异》中也有一篇嫦娥的短篇故事，讲述了一个文人娶了嫦娥为妻，而后发家致富的故事。故事中，嫦娥治家有方，把作为小妾的狐狸精女2号调教得服服帖帖，并威慑了家中的仆人，让男主的家族逐渐兴旺。这其实从侧面反映了古人对太阴星的理解。推荐大家有空都可以去找原文看一下，尤其是书中他和狐狸精斗法的桥段非常精彩。太阴星在五行中属阴水，代表了月亮的精华，并且与太阳星相配。它化气为富，就是富有的富，而且它是一颗稳定保守的星耀，所以自然它也是司掌我们的正财。它在命盘中代表了母亲、妻子和女性，所以也主导了我们阴柔的女性气质。那怎样去引导并调动我们命盘中这股能量呢？我们现在可以通过网络上搜索免费的紫微斗数排盘软件，排出自己的盘，通过对照今天的视频，查看我们自己的太阴星所在的宫位，来看它给我们会带来哪些影响。本期是紫微斗数系列视频，欢迎您订阅频道，关注更新。因为太阴星代表的是月亮，所以它对于夜晚出生的人更加有利。根据12宫的布局，太阴星在申、酉、戌、亥、子、丑这6个宫位被视为得元，而在寅、卯、辰、巳、午、未这6个宫位被视为失元，其中寅宫和申宫是最为关键的。那么让我们了解一下太阴星在这12宫中它不同的影响和名称吧。第一个，在子宫中它被称为天机，对于女性来说，这个就主要表现为会获得荣华富贵，而对于男性来说，就主要关联于富贵和人缘，也代表他深思熟虑和善于计谋的性格。第二个是在丑宫，被称为天库，如果太阴星与太阳星在这个宫位内相会了，人们通常会变得豪爽大方，并且官位高，禄位厚。第三个是寅宫，被称为天魅，象征着太阳金阳升起，月亮失去光辉，会导致人们感到犹豫不决。第四个是卯宫，被称为反背，如果遇到了吉星，就意味着我们会变得非常富有。第五个是辰宫，被称为天长，在这个宫位如果与吉星相会时，代表人会成为领袖人物，可能会掌握管理大权，并名扬四海。第六个是巳宫，被称为天修或失殿，在这个宫位可能会与势力问题有关，或者代表丈夫的名声与实际情况不符。但如果有化禄、化权、化科在这个宫位，则情况会完全相反。第七个在午宫，被称为天一或者寒月，代表人会感情丰富，多幻想。古人认为在这个宫位内会对初恋对象有不利的影响。第八个是未宫，被称为天龟，如果日月同在这个宫位内，性格就会变得爽直，但是缺了点女人味儿。第九个是申宫，被称为天皇，代表福厚禄重，事业伟大，善于应变，有雄心壮志。第10个是酉宫，被称为天祥，主富贵。第11个是戌宫，被称为天柱，属于月照寒潭格，象征着光辉的时刻，古人认为这个是上等的格局。第12个是亥宫，被称为月朗天门，主大富或者有意外之财，善于策划和计谋。太阴星特别喜欢化禄、化权、化科和禄存相会，当它与化禄和禄存同宫时，代表着人气和谐；与化权、化科同宫时，则代表着处事平衡；与文昌、文曲星相会时，则代表人会更加聪明多才。太阴星在夜晚出生的人的命盘中扮演着主星的角色，因此也拥有主星的属性，并且喜欢百官朝贡。太阳星代表尊贵，太阴星则代表财富，这是因为太阳星象征着发散，而太阴星则代表着聚拢。对于夜晚出生的人来说，太阴星是他们的幸运星，而对于白天出生的人则不尽然。女性更倾向于喜欢太阴星，男性则相反。在男性的命盘中，太阴星代表女性、母亲和妻子，而在女性的命盘中，太阴星则代表母亲、其他女性和自己的女性气质。有3个星耀会与太阴星同宫，它们分别是天同、太阳、天机。除了这3个主星以外，太阴星在其他的宫位上都是独坐的，或者是与这3个星耀分别对照。它们的吉凶主要取决于太阴星是妙望还是落陷，它的明亮程度。比如在太阳和太阴同宫时，夜晚的丑宫就比白天的未宫会更好。当太阳星在亥宫或太阴星在卯宫时，
这种格局被称为反背。这种情况下，如果是两个宫位看到了柱星和吉化，就会成为大富大贵的格局，年轻时就有成就。这个格局在紫微斗数中也属于上格。对于太阴星来说，如果天同星同宫或者是对冲，会增加太阴星的内向和情绪化。在午宫中，除了可以形成马头带剑格以外，还会产生虚无缥缈的幻想。对于女性来说，可能会让人喜欢长吁短叹、怨天尤人。天机星主动与太阴星同宫或者相对，会增加太阴星的不稳定性。因此，当太阴星落陷时，可能会让人犹豫不决或者忽视家庭。当太阳星与太阴星同宫或者是对冲时，这种情况一般都是发生在4个土的宫位，即辰、戌、丑、未4个宫，其中未宫最是不利，因为在这个宫位，太阳星已经接近日落，而太阴星还没有发光。关于太阴星在12宫的各种可能性，如果能看到昌曲星、辅星、禄存星、魁月星、化禄、化权、化科，这都是吉兆。但是如果看到了羊驼、火灵4凶星，那就是凶兆。关于太阴星比较好的组合，古人有几句断语：太阴禄存同宫，左右相逢富翁；日月科禄丑未中，定是方伯宫。日月左右合为佳。而比较凶的断语有日月羊驼多克亲，日月陷宫逢恶煞，劳碌奔波，太阴羊驼必主人离财散。但是以上这些断语还是得结合具体的命盘组合详细分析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太阴在12宫位中都分别代表什么吧。命宫，命宫是紫微斗数中最重要的宫位，它代表了人的命运和整体运势，反映了一个人的性格、气质、才能和命运走向。如果太阴星出现在我们的命宫中，那我们很可能会是一个内向、聪明、优雅、善于策略、容易多思、温和且正直的人。对于在月亮明亮的夜晚出生的人来说，这是一颗吉星。但如果是在月亮暗淡的夜晚或者是白天出生，则效果会逐渐减弱。太阴星还与人的特长和爱好有关，如果与文昌星或文曲星结合，这一般代表我们具有特殊的才能或者是专业技术。如果还有凤阁星或者是天才星同宫，我们会对琴棋书画等艺术感兴趣。如果有红鸾星、天喜星、咸池星协和，我们会喜欢文学艺术，知识渊博。但是如果太阴星落陷或者是遇到了煞星，可能意味着会有家庭问题，如离开原生家庭或者是代表被领养。如果是结合了擎羊星、陀罗星、火星、铃星、天行星、化忌星、空劫星、咸池星、天月星、天姚星等，这也可能会显示出一些负面的性格特点，比如说沉溺于享乐、多愁善感、心胸狭隘。不过如果太阴星化禄、权、科，仍然可能会带来财富和名誉，但如果再碰上了煞星，那么即使有好运，也可能会化为泡影。如果太阳星与吉星同宫，并且妙望明亮，则预示着会有极大的富贵可能。对于女性来说，太阴星如果在命宫中，则可能代表我们是一个端庄、聪明、敏感、情感丰富、懂得培育孩子的人。如果没有煞星恶曜的相遇，效果就会更好，反之则会伤父克子。在流年大限的命宫中，太阴星出现，它也会影响我们的运势。例如，它可能为我们带来意外的财富，影响婚姻和家庭生活，甚至促进事业的发展。但如果它落陷，或者是遇到了某些特定的星曜，就可能会带来刑克、官司、争议，或者是财务损失等问题。对于女性来说，太阴星的明暗程度特别重要。落陷的太阴星可能会增加聪明，但也可能会增加浮躁的性格。太阴星如果落陷，对感情也不利。女命夜晚出生的人，太阴星入庙是最好的，白天出生的人则次之。夜晚出生的落陷还可以接受，但如果是白天出生，而且太阴星还落陷，就可能会使人有不安于家庭、喜欢寻求刺激的性格。再与四煞星、劫星、刑星和化忌相会，则可能会带来家庭矛盾。兄弟宫，兄弟宫主要代表了与兄弟姐妹的关系，也涉及到了与同辈人的交往和合作。如果太阴星在我们的兄弟宫中，就意味着我们的兄弟姐妹数量会比较多，但如果还有天机星的组合，那就会有所减少。如果太阴星在此宫化禄、化权、化科，那就表示我们的兄弟们会非常有才华而富贵。然而与擎羊星、陀罗星、火星、铃星、空劫星等星曜相会的话，可能就会造成兄弟之间不和，或者是分居于异地。关于兄弟姐妹间的感情，有一些特殊的组合会比较好，例如天同太阴。另外要小心天机太阴的组合中天机化忌的情况。
那可能预示着我们的兄弟有心机，或者是与事业伙伴各怀一心。而太阳太阴的组合则需要避免与煞忌刑曜相会，才能保持和美的关系。如果太阴星在兄弟宫落陷，并且与擎羊、陀罗同宫或者是相会，那可能需要提防与合作伙伴拆股，从而导致破财。因此在大运流年遇到这种结构时，最好的策略是事先不要与人合作。夫妻宫，夫妻宫反映了婚姻和伴侣的关系，包括婚姻的质量、夫妻间的和谐与否等。首先，如果太阴星出现在妻宫，并且与文昌、文曲同宫，那么就意味着我们的配偶会非常聪明，有出色的文学才能，还可能有某些专长。如果还有吉星与之相会，那么这个人在技术和学问方面都能取得成功，名利双全，并且男生可能会娶到一位美丽聪慧的伴侣。古人称作蟾宫折桂，就是比喻为在月亮天宫里折桂树枝。另外还有一句断语：太阴化禄于妻宫，主得妻财以成事业。与太阳同宫的话，则表示会白头偕老。如果与天同或者是天机同宫，那么伴侣可能会是一个擅长持家、聪明多才的人，但是最好夫妻双方有年龄差距，不然两人的性格难免会有摩擦。有些星曜组合要特别小心，如与擎羊、陀罗、火星、铃星、天刑、大耗、空劫、化忌等星相会照，可能会带来生离病灾。总的来说，太阴星做夫妻宫的情况下，男方最好找年轻的妻子，女方则适合找年长的丈夫，双方相处会更和谐。还有一些特定的组合，例如女性的夫妻宫中喜欢禄全科三化，这可能意味着她内心温柔，外交能力强。但是如果化忌，则表示配偶要远离家乡。还有一些特定的星曜位置要特别注意，例如女命的太阴独坐巳宫和亥宫，可能意味着丈夫容易出轨。如果太阴星独坐了卯宫，男性会在恋爱上有波折，而女性的丈夫性格会比较外向。子女宫，子女宫主要代表了我们的子女和后代，涉及到子女的数量、性别、健康状况以及与子女之间的关系等。首先，太阴星出现在子女宫，通常意味着我们生女孩可能会多于生男孩。如果妙望并且遇到了吉星，那就可能会生下贵子或者是多胎。如果太阴星在这个宫位内妙望，或者是遇到了化禄或禄存，则我们的子女很可能会很富有。如果是落陷，我们的子女可能会相对柔弱，特别是如果再遇到了煞忌刑曜，可能表示会和子女之间有冲突。如果遇到了文昌文曲星，那么子女可能会非常聪明。如果遇到了左辅右弼，我们的子女可能会继承我们自己的事业。魁月、天魁、天月星的出现，可能表示子女会成就显赫。财帛宫，财帛宫主要反映了个人的财富和经济状况，包括收入、支出、财富积累等方面。首先，因为太阴星具有积累吸纳的性质，所以大多都会被认为是与财富有关的星体。特别是当它出现在财帛宫时，就主富足多财。它与左辅、右弼、文昌、文曲、禄存、化禄等吉星相会时，古人认为是大富之命。当太阴星与天机星同宫时，就可能代表着我们会白手起家或者是自主创业，但未必是由自己出力。当太阴星和太阳星同宫，意味着会先散财然后再赚钱，并且这个组合也很依赖其他吉星的配合。而太阴星落陷则代表着运势不稳定，与大耗、空劫同宫时，可能会存在我们的财物被盗窃的风险。遇到擎羊、陀罗、火星、铃星的人，则会导致财务纠纷。太阴如果化忌并且有煞星同宫，则会代表因为受到其他人的引诱而破财。这一点在我们的流年宫位中也会有所体现。疾厄宫，疾厄宫主要代表了健康和疾病，涉及到了我们的身体健康状况，可能会发生的疾病以及健康风险等。一般来说，太阴星会与我们体内的一些阴性方面的问题有关，具体就包括虚亏、阴漏、泄痢、骨胀、脚肿、湿气、脾胃、小肠湿热阻滞之症。这些病症可能与太阴星的阴水性质有关。当太阴与其他主星组合在这个宫位内时，会有其他的症状表现。因为天同星属阳水，所以当它与太阴同宫或者是相对时，可能会出现肾脏功能不全的情况，或者这个情况有时候会表现为眼部病症。
当太阴星与天机星在这个宫位或者是相对时，可能会有一些隐秘的健康问题，特别是女性的隐私问题和男性的神经性阳痿。此外，它还可能代表神经系统的衰弱或者是过敏。迁移宫，迁移宫主要反映了我们迁居、旅行和外出发展方面的事宜，包括迁居的可能性、旅行顺利与否等。当太阴星在这个位置，表示我们会有很强的社交能力。当太阴星是妙望的状态，这就意味着我们的人际关系会比较好，容易与人结缘。如果我们外出发展，还可能会得到有影响力的人的支持。当然，太阴星与其他主星的关系也很重要，比如说当它与天同星同在这个宫位内，就可能意味着我们有能力在出生地远方异地发展，白手起家成为富有的人。当太阴天机同在这个宫位，则表示我们会工作繁忙，职务会多变化。当它在这个宫位内化忌，则可能会让我们做事犹豫不决，容易卷入口舌争端。如果太阴星落陷，就可能会让我们在异地工作时遇到麻烦，或者是空忙一场却没有收获。总之，太阴星主静主藏，所以不喜欢与人竞争，无论是口角争斗还是商业竞争。而如果太阴星是妙望的状态，则我们会增加人缘；如果是落陷，则要警惕别人对我们图谋不轨。奴仆宫也叫交友宫，它代表了我们与下属、员工的关系，也涉及到了朋友和社交活动。当太阴星在这个宫位内入庙，则意味着我们会遇到一些对我们有利的朋友。如果太阳星和太阴星同在这个宫位内，我们可能会展现出一种孟尝的精神，也就是会对朋友主动提供帮助，但是在感情上却可能会对他们有些忽冷忽热，有点傲娇。在会照了文昌文曲，则表示我们可能会有许多的下属，如果这时候叠加了辅佐星，则会得到他们的支持和帮助。但是如果遇到的是化忌，则可能会引来敌意，或者是因此而被他们拖累。当天机星与太阴星同在这个宫位内时，我们可能会结交到各种不同性格的朋友，但如果太阴星是落陷的，我们就需要小心被他人利用，甚至可能会背叛陷害。当遇到了空劫星或者是大耗星时，因为朋友的关系可能会导致财产破耗。如果遇到了擎羊星或陀罗星，我们可能会遇到一些纠缠不清的朋友，对我们有德报德，有冤报冤。而火星和铃星则表示我们会因为朋友的事情而奔波忙碌。如果是与天行星同宫，可能会受到朋友的压力或者是威胁。事业宫，事业宫主要反映了我们的职业和事业的发展，包括我们的工作环境、职业成功与否、职业道路选择等。当太阴星与文昌星、文曲星相会，我们可能很适合从事与文化和公众事业相关的工作，或者是从事学术研究，或者是在文艺领域崭露头角。如果是左辅右弼星一起出现，可能预示着我们在政界会有所发展。如果同时还见到了煞星，则表示我们更适合从事工程或者是工业相关。当太阴星与天同星或者是天机星同宫时，我们的事业可能会经常变动，或者适合从事流动性大的行业，如物流等。当太阴星会照了天同星、天梁星、天机星，我们可能适合在政府机关、工厂或者是公共事业中任职，或者组织设立股份有限公司。如果太阴星与天机星和天梁星同宫或者会照，并且还出现了化禄、化权、化科，这个就是积月同梁格，那我们可能很适合在实业领域发展，或者掌握管理权。但前提是不能见到煞星、忌星，最好有左辅右弼的帮助。当太阴星与文昌、文曲、龙池、凤阁、天台星同宫的时候，我们会在艺术界有所作为，或者会表现出精细的才艺技术。如果会照了空劫星、大耗星，我们可能会从事概念创意行业，或者成为发明家。因为太阴星代表了财富，只要太阴星在事业宫入庙，煞星少，有辅佐吉星会照或者是对拱，再见到化禄，这种命盘我们就能通过事业进展致富。另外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太阴星与天机星同宫或者是相对时，天机星化禄，太阴星化忌，那么我们不适合竞争求财，否则就可能会导致破耗，竞争失败。田宅宫，田宅宫主要代表了房产和土地，涉及到了我们的房屋、土地的拥有、购买、租赁等情况。
以及我们的固定资产情况。当太阴星与吉星相会时，我们可能会有投资农场或者是其他产业的机会，利润主要来自于树木和花果。如果太阴星与天同星同宫，那我们可能会白手起家，凭借自己的努力创造财富。如果太阴星与天机星同宫，我们的财务状况可能会有起有伏，时有进退。如果是太阴星与禄存星和化禄星在这个宫位内同宫或者是相会，那我们可能会有很多购置房产的机会。如果我们碰到了空劫星或者是大耗星，则可能会遭遇一些经济上的损耗。如果与擎羊星、陀罗星、火星、铃星相会，那我们的家中可能会遭遇火灾，或者是家中有不安定的情况。如果出现了化忌，我们的家庭可能会有一些纷争和矛盾。如果太阴天机同宫，我们可能会经常迁徙或者是出游。在古代，人们通常认为太阴星在田宅宫是吉星。古人有几句断语：吉星吉聚，预示祖业兴旺；还有与禄星同居，意味着承接祖业，家道兴隆。在古代社会，祖业的继承被高度重视，所以会有这种解读。当太阴星落陷时，即使是吉星也有可能出现损耗。如果还有暗星或者是凶星，甚至是行星交并，我们的产业可能会受到损害，同我们自己的母亲也可能会较早离别。古人还有一种说法：日月合璧于田宅，家道兴隆。而在现代社会，太阳太阴同在这个宫位内的话，除了代表家道兴隆，也意味着我们所在的公司企业发展会比较好。在大运流年中，如果我们遇到了太阴星化忌在田宅宫中，并且还出现了煞星，或者是在父母宫中遇到了天行星、白虎星，那可能意味着我们需要披麻戴孝。如果只是太阴星化忌，那可能只是家庭中出现了口舌纠纷，或者是所属公司出现了纷争。对于女性来说，如果在流年中遇到了太阴星化忌在田宅宫中，并且与太阳星化忌相会，这时候还有煞星和桃花星、文昌文曲星出现，那需要注意可能会由个人的情感问题而引发家庭变故。福德宫主要反映了我们个人的道德品质和福报，包括道德行为、善举、福运等方面。如果太阴星出现在我们的福德宫中，这通常意味着我们很会享福。如果太阳星和太阴星同在这个宫位，那就更棒了。如果与天同星同宫，也意味着我们很会享受生活。但是如果太阴星化忌，我们可能会表面看起来平静，但是内心经常焦躁不安。而如果与天机星同在这个宫内，也会有相同的效果。如果是与火星或者是陀罗星同宫，我们很容易会自寻烦恼。与空劫星同宫会让我们过于空想，而与擎羊星或者是铃星同宫，我们会时常感到欲求不满。太阴星在福德宫中，并且与昌曲星相会，这意味着我们会有高雅的生活情调。如果太阴星在福德宫落陷，古人曾认为这更适合做僧人道士，因为这会让人性格多孤僻。太阴星代表平静，所以即使与煞星或者是空劫星相会，也不会导致争执或者是是非。因此太阴星在福德宫中可能表明我们的竞争能力比较弱。即使形成了积月同梁格的格局，太阴星在福德宫也只是象征权力经常变化。只有在太阴天机同守福德宫，并且太阳星独守武宫为命宫的特殊情况下，才暗示我们有精于权谋的倾向。父母宫也被叫做相貌宫，它主要代表了我们与父母的关系，也涉及到了个人的相貌和外貌特征。当太阴星出现在相貌宫，并且还有吉星相伴，这通常表示着我们会父母双全，家庭和睦，没有相互冲突和伤害的迹象。如果太阳星和太阴星同宫，就要小心了，它可能会对我们的母亲或者是父亲不利，具体取决于它出现在哪个宫位。如果太阴星化忌，可能意味着母亲会遭遇灾病。当太阴星与擎羊星、陀罗星、火星、铃星、空劫星、天行星等星体相会时，要特别小心，可能会有刑伤的情况发生。这时候需要提前采取一些特殊的措施来避免。太阴星在我们父母宫的明暗状态非常重要，如果只有它在这里独坐，但是如果是妙望的状态，那么在幼年时期我们也不会感到孤独，不会远离父母。即使是有一些不吉的星体，也只是表示我们和母亲的缘分较浅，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如果太阴星与天梁、天寿同宫，那即使是太阴化忌或者是落陷，也只是会带来父母的灾病，而不会有更严重的问题。当流年的父母宫太阴星见煞，或者是天刑白虎相会，
就表示我们的母亲可能会遇到灾难。最后，如果太阴星化忌出现在父母宫，并且与擎羊星、陀罗星相会，可能意味着上司会对我们不满。如果还见到了文曲星，可能会有人暗中诽谤重伤我们。太阴星代表了我们的妈妈，就像每一个传统的母亲，她细心精细，对照顾家庭尽职尽责，确保家中每一个细节，带给我们安全感，开支精打细算，带给我们生活的富足，让每一个孩子吃饱穿暖，带给我们温暖和包容。但当面临重大抉择时，他可能会犹豫不决，优柔寡断，担心错误的选择会伤害自己的家人。他似乎很温柔，却又那么坚强。他看似很严厉，有时又那么敏感。母亲教会了我们许多温柔的力量，水一样的力量。而这种力量和太阳星那股火焰般的奔放、果决、洒脱截然不同，在紫微斗数的星盘中交相辉映。这就是父亲母亲在我们的命盘深处带给我们的影响和力量。以上就是今天有关太阴星的全部内容。如果您觉得有帮助，欢迎分享给你的朋友和家人。紫微斗数主星系列正在本频道中更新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评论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话说我的眼镜腿断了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发现。